观众朋友们，大家好，欢迎来到今天的中国文艺，我是盛楠。蒙古族民歌以曲调高亢悠扬而闻名，歌曲内容丰富，有描写爱情和娶亲嫁女的，有赞颂马匹、草原、山川、河流的，也有歌颂草原英雄人物的等等。这些民歌啊，反映了蒙古族的风土人情。那今天的节目又会为您呈现介绍哪些蒙古歌手和他们的音乐作品呢？咱们一块儿去看看吧。辽阔草原给了他们高亢的嗓音，秀美山川给了他们健壮的脊梁，风雪严寒给了他们坚强的性格，蓝蓝天空给了他们翱翔的渴望。欢迎走进本期中国文艺，我从草原来。进入了新世纪，活跃在舞台上的蒙古族歌手已经不再满足于演唱传统的民歌了，他们在摇滚、流行、说唱等方面进行了新的探索。凤凰传奇组合中的杨卫玲花同样啊，就是来自草原的歌手，他就为我们带来了不一样的声音。凤凰传奇组合的主唱杨卫玲花是一位来自鄂尔多斯大草原的蒙古族姑娘，身上流淌着老一代乌兰牧旗的血液，她的歌声高亢激昂，极富草原特色。另一位成员曾毅则来自湖南益阳，虽然是一名无线电修理工，却对舞蹈和歌唱格外热爱。1998年，两个人因为共同的爱好和梦想在深圳相识，也在那里他们成立了歌唱组合，踏上了属于他们自己的音乐征程。2004年，凤凰传奇参加了央视举办的青年歌手大奖赛，那时初生牛犊不怕虎的他们还叫做酷火组合。请六号选手上台。六号选手酷火组合，他们演唱的参赛曲目是月亮之上。我在仰望月亮之上，有多少梦想在自由的飞翔，昨天遗忘啊，风干了忧伤，我要和你重逢在那草莽的路上。到这儿我才知道，哦，参加这个比赛，嗯，是全国最高规格的一个比赛，我当时就给自己吓着了。最后我唱的时候，节奏都拖了两拍进去。2005年，他们来到了中央电视台《星光大道》的比赛舞台上，改名为凤凰传奇组合。耳目一新的他们受到观众的热烈欢迎，并获得了年度亚军。从此，两个人离心中的音乐梦想又近了一步。
杨卫玲花，这位地地道道的蒙古族姑娘，用她高亢激昂、有着强烈感染力的歌声，演绎着一曲曲动人的情歌，述说着一个声音的传奇。她的声音充满原始的生命力，每次听都会情不自禁地追随她的声音，去感受别样的草原之声。但是我今天特别想说的是，因为我今天特别荣幸站在这个舞台上，穿着这套衣服，因为这套衣服是我妈妈，尤其是这个头饰，是缝大概用3个月的时间给我缝好做好的一个头饰。后来她寄到深圳给我，但是她从来没有看过我穿这套衣服。今天特别激动，能够站在星光大道的舞台上，把这一首小的时候我妈妈骑在马背上教我的一首歌曲献给你们。阿诺亲那云呼嘞。1995年，杨卫玲花从内蒙古艺校舞蹈专业毕业后，回到家乡鄂尔多斯。因为内心对于音乐的热爱，她决定走出草原，寻找自己的梦想。而第一个赞成她出门闯荡的人，就是妈妈。那个时候的就是内蒙各个团体或者是艺校毕业的学生们，一批一批的都送在那边去，就是去实习，过一段时间他们就会考各种民族团，就都留下来就不回来了。我也是那时候刚毕业嘛，就觉得就特别想去，我们家人又不让去，我就一直就跟我妈闹情绪。后来我妈就觉得说了这么一句，你如果实在想去的话，那我也没办法，你一定要好好的做人，保护自己，保护好自己，你毕竟是女孩。阿杜金那云呼一嘞，阿丁他送我最深的嘞，阿里妈说那神那林比嘞，阿米那说那神。彩云飘飘，情在燃烧，爱在跳跃，我在怀抱。一缕阳光把心照亮，我的梦想为你披红妆。你的眼眸让我心跳，你的臂膀给我依靠。一缕星光成我天堂，我的愿望住进你绽放。彩云飘飘，情在燃烧，爱在跳跃，我在怀抱。一缕阳光把心照亮，我的梦想为你披红妆。你的眼眸让我心跳，你的臂膀给我依靠。一缕星光穿过天堂，我的愿望住进你绽放。姑娘大声唱，我牵着白云牵着太阳，牵着星星牵着月亮，牵着柔情牵着吉祥，和你一起飞翔。姑娘大声唱，
我牵着风儿，牵着花香，牵着光芒，牵着希望，牵着情歌，牵着梦想，走进你的心房。姑娘大声唱，我牵着白云，牵着太阳，牵着星星，牵着月亮，牵着柔情，牵着吉祥，和你一起飞翔。姑娘大声唱，我牵着风儿，牵着花香，牵着光芒，牵着希望，牵着情歌，牵着梦想，走进你的心房。前方的笑容在荡漾，我光我的眼光在荡漾，身旁你的歌声在荡漾，胸膛我的心儿在荡漾，前方你的笑容在荡漾，我光我的眼光在荡漾，身旁你的歌声在荡漾，胸膛我的心儿在荡漾。吹拂青草呀晃呀晃，梦里仿佛亲吻着十五的月月光，月月光，谁为远方的人而那么疯狂，让那首歌唱得更加的宽广。蓝蓝天飘云儿在我心上，在我心上，敞开胸怀听那马蹄声多悠扬，这是我的故乡，还有我的老，等那时间收他绿叶看夕阳，等那时间收他绿叶看夕阳。高高的草原，有位年轻的姑娘，站在远远的山岗上等出嫁的新娘，下一杯红高粱，祝一生如意吉祥，今生愿做鸳鸯，展翅去飞翔。高高的草原，有位美丽的姑娘，今夜梳起霓虹妆，等出嫁的新娘，带领你奔向太阳，奔向月亮，奔向那永远幸福的天。儿前来抱一抱，草原高，日头早，这个良辰吉日赏花轿，路途遥，马儿跑，围着四季绕一绕，爱不老，一直到天涯海角。高高的草原，一位美丽的姑娘，今夜梳起霓虹妆，等出嫁的新娘。便奔向太阳，奔向月亮，奔向那永远幸福的天堂。天堂送钱老将心掏，人儿先来抱一抱，草原高，日头早，这个良辰吉日赏花轿，路途遥，马儿跑，围着四季绕一绕，还不老，一直到天涯海角。2002年，一首《无所谓》传唱大街小巷，也让而立之年的杨坤收获了迟来的乐坛新人奖。唱着都市苦情歌的杨坤，有着辨识度极高的声音，而他也是一名从草原里走出的蒙古汉子。无所谓，谁会爱上谁？无所谓，谁让谁憔悴？辽阔的幸福是短暂的美，幸福过才会。所以对
2002年，杨坤凭借一首《无所谓》，荣获了第十届中国歌曲排行榜年度最受欢迎新人奖。获得这个奖项，让杨坤激动不已，甚至在当晚的演唱中几度忘记了歌词。就从那天颁完奖以后，一直到，因为我新人奖嘛，是你经过了十几年的这个漫长的过程才拿到。上台以后，我歌词儿好像忘了，歌词忘了以后，我又不知道说了一句什么话。到最后我记得，我说这是我来北京这么多年最幸福的一天。我要拿到这个奖，为大家演唱。我今天第一次登到首体的舞台上为观众唱歌，今天是我最幸福的一天，谢谢。杨坤是内蒙古自治区包头人。1993年，杨坤从家乡来到北京，没有稳定的工作和收入，经常过着饥饱不均的生活，也因此创下了搬家50多次的记录。不过，雨过总会天晴，努力总会拥有转机，机会总是留给有准备的人。在一次演出中，有一名歌手生了病，无法登台，杨坤终于有了面对观众的机会。在包钢俱乐部，我偷偷去的。我每天在下面去看别人唱歌。突然有一天，这个歌手感冒了，我就自告奋勇说：“我说能不能我唱一首曾经这个歌手唱过的歌？”说你会唱什么？我在下面待了3个月，我说所有的歌你点吧，我都会唱。一唱，得到了一份好的工作，唱了半年。记得那一天，上帝安排我们见了面，我知道我已经看到了春天。记得那一天，带着想你的日夜期盼，迫切的不知道何时再相见。记得那一天，等待在心中点起火焰，我仿佛看到了命运的重唱。记得那一天，你像是丢不掉的烟，弥漫着我，再也去看不散。那一天，那一天，我丢掉了你，像个孩子失去了心爱的玩具。那一天，那一天，留在我心里，已烙上了印，永远无法抹去。记得那一天，等待在心中点起火焰，我仿佛看到命运的重唱。记得那一天，你像是丢不掉的烟，弥漫着我，再也去看不散。
影，永远无法抹去。蒙古族中的蒙古二字被誉为永恒之火，这把火燃烧在每一个蒙古族儿女的心中。杨坤作为草原的儿女，由他所创作的赞颂草原与游牧民族的歌曲《牧马人》蕴含着别样的闯劲儿和激情。回首相望，格外痛惜别离。正爱着你的面里，好像是冬的飞，为我写春天的诗。你我初夕温情在冷暖边际，祝福的烟花声声拔地而起，守岁时有我和你，可以在今天的雪地留下了并排的足迹。是你结伴在人潮拥挤，一辈子朋友，我和你忽略了男女，心在了梦里。春风万里，不辜负春草心意。岁月长。